F1 到底在喷什么？他们在讲台上喷的都是香槟吗？今天就来告诉大家。Hello， 这是 Next Bottle， 我是葡萄酒狂热分子法兰克。今天的主题呢是速度与激情。专业的赛车比赛，像是 F1， 在比赛后冠军呢都会有这样子的庆祝仪式，相信你们大家也并不陌生。今天我们就专注在激情的部分。好，没有啦，开玩笑的啦。他们在讲台上喷的都是香槟吗？ F1 到底在喷什么？我今天就来告诉大家。那故事开始之前呢，我就先帮他科普一下香槟跟起泡酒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呢？简单来说呢，香槟是一种起泡酒，但不是所有的起泡酒都是香槟。香槟必须要产自于法国香槟区，而且必须要使用传统香槟酿制法，需要符合所有香槟区的法定规定，像是使用当地的葡萄品种啊、手工采摘啊、瓶中2次发酵等等非常多严格的规定，才能够叫做香槟。所以没有符合这些规定带气泡的葡萄酒，都只能够叫做起泡酒。所以假如以后你听到什么美国香槟啊、意大利香槟啊，你要知道这些都是有错误的。只有来自于法国香槟区的起泡酒才能够叫做香槟。那我在这里会陆续跟大家分享有关于葡萄酒的小故事，有兴趣的记得关注我。好，那我们回归正题，那 F1 究竟在喷什么呢？先简单介绍一下 F1。F1 又叫做世界一级方程式锦标赛，它是赛车比赛最高的殿堂，也是世界最大的体育赛事之一。F1 每年会在全世界举办一系列的赛车比赛，亚洲呢在新加坡、上海也都有赛点，总共10个车队，像大家耳熟能详的 Ferrari、Mercedes、Red Bull 也都有自己的车队参与比赛来竞争冠军宝座。这些世界一流的车厂呢，据说平均每一年都会花费超过上亿美金的投入，透过比赛来展现全球最先进的机械工程技术，挑战地表速度的极限。这样高关注度的比赛，当然也是众多赞助品牌的大型秀场，所以冠军在得奖台上喷香槟庆祝胜利，当然也是万众瞩目的时刻之一。那我们就从 F1 跟香槟的渊源开始说起。1950年呢，也是第一届的 F1 大赛，当时其中一个赛点呢，就选择了法国的兰斯这个地方，它也是香区的首府。现在知道了吧？其实香槟是个法国的地名，所以只有产自法国香槟起泡酒才能够叫做香槟。当时的冠军呢，就收到来自明月香槟赠送的一瓶3公升的香槟来庆祝胜利。从此以后呢 ，F1 跟香槟就紧紧的联系在一起。这个时候，法国人还是秉持着他们的矜持，用刀削开瓶的方式，优雅的喝着香槟。那激情的部分到底在哪里呢？在1966年的时候，在法国的另一个赛车比赛，冠军在开香槟的时候不小心把香槟喷了出来，洒到观众的身上，瞬间让现场的气氛嗨到最高点。也就是因为这样，接下来的每一个赛车比赛，冠军都会故意将香槟喷出来，来炒热现场的气氛。所以冠军在颁奖台上喷香槟就变成了一个传统。这一喷也让明月香槟非常开心，因为销量暴涨，明月香槟也因此就直接赞助了 F1 50年之久，一喷就喷到了2000年，被另一个香槟品牌马姆给取代了。不要看马姆香槟现在知名度非常高，这个 F1 的赞助可以说是把整个马姆香槟品牌起死回生，这种胜利欢庆的形象呢，也深深的植入在很多消费者的心中。马姆香槟就一路赞助到了2015年，一直到了2016年 ，F1 正式宣告香槟年代的终结，是赛事创立以来第一次使用非香槟品牌使用了起泡酒。这个品牌呢，也就是Chandon夏彤，没错，也就是 Moet Chandon 的Chandon。这是一个全世界最大奢侈品集团 LVMH 旗下的起泡酒品牌，它又被称为是日不落酒庄，在全世界6个不同的地方都有建立酒厂，其中一个离我们最近的呢，就在中国的宁夏银川。夏彤不止赞助了 F1， 也同时赞助了 McLaren 车队，可以看到2次世界冠军得主 Alonso 身上这大大的响动吧，帅。那时间快转到现在 ，F1 现在官方合作品牌呢，是一个超屌的意大利起泡酒品牌，也是赛道上的第2个 Ferrari 酒庄，跟车队 Ferrari 同名，但是他们没有关系。这个酒庄创立于1902年，在意大利致力要酿造跟法国香槟圈一样厉害的起泡酒，也是整个意大利最知名的起泡酒之一。好，相信大家经过今天这集呢，都了解到香槟跟起泡酒的差别在哪里了，也同时认识到了几个非常知名的香槟跟起泡酒的品牌。我们这辈子可能不会当赛车手，但是我们一定都有一些值得庆祝的时光。那下次你就知道要喝什么酒来庆祝了。我这边会再陆续跟大家分享很多小故事，带大家有趣的认识葡萄酒。我们下次见。其实老实说，我也是最近才变成 F1 迷了。以前就看这些车那边绕圈圈、转来转去，其实真的看不懂，也觉得很无聊。但自从我看了这个纪录片之后，让我对这整个运动大改观。看这些钢铁直男的赛车手私底下这种尔虞我诈，车队之间的这种勾心斗角，简直就是赛车版的《权力的游戏》。有兴趣的人赶快看起来。